小朋友咳嗽的话，第一点，多补充水分，保持我们呼吸道的湿润。第二点，我们喉糖也可以暂时舒缓我们喉咙，但要注意的是，只能短暂舒缓哦。第三点，过敏源，例如尘螨、二手烟或是空气的湿度。最后一点，不论是吸蒸汽或是沐浴的热蒸汽，都可以帮助舒缓，可以参考之前医师的影片哦。你的药好咯。小朋友用的止咳的一些药水成分不一样，种类也会不一样，就是会有米瑞益、必达米瑞益、喜可益都是可以用的。米瑞益它是有化痰的功能吗？还是就它基本上都是止咳为主。止咳为主。如果是需要化痰的话，可以搭配着其他化痰的一些，比如说化痰粉啊，或者是一些化痰药水之类的。有些药物是剂量相对比较高一点，使用之前还是要跟医生确认一下。我们怎么样去判断这个小孩子是气喘，还是他单纯只是咳嗽？感冒的咳嗽比较呼吸声音听起来比较不会有喘鸣的声音。那如果是一个小朋友感冒好了，他还是持续的在咳嗽，会怀疑说会不会有一些过敏性气喘的问题。过敏性气喘。